昨天在园区里发现了一窝流浪猫，猫妈妈和三个小朋友。哎呀，今天给它带点吃的吧，给它垫点衣服，要不太可怜了。昨天下雨了，也降温了。哎呀，光顾着吃，哎呀，吃吧吃吧，行了，吃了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！有个小猫咪，昨天眼睛有点毛病，今天好像好了。哎呀，真好，好可爱呀！哎呀，慢点吃啊，慢点吃，那有水，喝点水。没人跟你抢啊，没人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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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吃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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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没有办法收养你呀。哎呀，去喝点水吧，喝点水。喝点水，这猫好像真的不爱喝水。